Hello，大家好！一年一度的七夕情人节快到了，今天就带大家怎样辨别渣男。接下来为大家带来的是，他其实没有那么喜欢你。这个小女孩被小男孩弄哭了，妈妈却告诉她，小男孩喜欢你才会欺负你、捉弄你。小女孩破涕为笑，因为从小被灌输这样的思想，长大后的琪琪经常因为男人的一句话而自作多情，主动期待到最后，期待落空，黯然神伤。琪琪相亲相了一个又一个，每个男人都会说很高兴和她约会，会给她打电话，但事实上那只不过是男人的客套说辞。她去找闺蜜倾诉，闺蜜则会安慰她，她可能太忙忘记了，你应该主动。于是琪琪主动打了电话，结果不是无人接听，就是不知道你是谁。即使是这样，琪琪也从未想过男人不喜欢她，反而主动去当初约会的地方找她。找一个从没将他放在心上的人，结果自然没找到，反而遇见了一个风趣幽默的酒吧老板亚历克斯。他告诉他：“你不会找到他的，我是男人，所以我最了解男人。如果一个男人表面上对你不在乎，那么毫无例外，他是真的不在乎你。如果一个男的不给你打电话，他是真的不想给你打电话。真的，是的，总是这样，对，总是。我知道男人要摆脱女人的时候的行为。”我早就这样做过，而且经常做，所以相信我的话，如果一个男的对你毫不在乎，那他就是真的对你毫不在乎，没有例外。琪琪在得知这残酷的真相后，依旧没有放弃爱情，而是积极地认识爱情。她把亚历克斯当做自己的爱情导师，有什么问题就去找亚历克斯。而亚历克斯似乎也对这个女孩格外照顾，即使有时候琪琪打来的电话并不是那么是时候。他也会放下正在投怀送抱的女友，去给琪琪答疑解惑。他告诉琪琪，如果一个男人喜欢你，当晚就会和你联系；如果一个男人喜欢你，就不会让你纠结乱猜；如果一个男人喜欢你，就不会让你等待。琪琪谨记亚历克斯的话，不去主动联系对他不在意的人。可琪琪还是自作多情了。在和亚历克斯的相处中，他天真的以为他对他有意思。一听说亚历克斯要举办宴会，琪琪就立马赶过来帮忙。宴会上更是以女主人的姿态招呼着众人，散会后更是帮他收拾垃圾、清理房间。可此时的亚历克斯呢，却在楼上和一个金发碧眼的女人打游戏。琪琪看到后虽然有点难过，但她还是不肯走，甚至在那个女人走后，主动对亚历克斯表白：“最好的爱情来自友情。”上去亲吻他。结果自然遭到了亚历克斯的拒绝，场面一度陷入尴尬。琪琪才知道，原来亚历克斯真的不喜欢他。他望着亚历克斯，流泪倔强道："我可能是误会了一些事情，太自作多情。但这至少说明我很在意。你以为女人愿意为你牺牲，你就赢了？你可能不会受伤，或者让自己出局，但是你也不会真正的去爱。你没有赢，你是孤独的亚历克斯。"说完。琪琪转身离去，而亚历克斯却呆呆地望着琪琪的背影。琪琪的闺蜜亚尼娜和老公原本结婚多年，两人可以说是模范夫妻。本说自己很爱自己的太太，可她却控制不住自己，控制不住自己爱上别的女人。一次超市采购中，本认识了年轻貌美的瑜伽教练安娜。安娜似乎对她有意思，在超市门外主动献吻。本虽然当时拒绝了。然而却始终忘不了安娜。后来，本直接去了安娜的瑜伽课堂，装作偶遇的样子。两人后来去了游泳池游泳，在酒店房间里，本终究没能把持住自己。那次偷情后回到家里，亚尼娜凭借女人的直觉说她身上的味道不对，本有些错愕，但随即亚尼娜问她是不是抽烟了，因为亚尼娜的父亲死于肺癌，所以亚尼娜一直禁止本抽烟。本却说那是装修工人留下的，亚尼娜信以为真，不再纠缠这个话题。某天在超市采购时，本却主动向亚尼娜坦白，说自己和别的女人睡觉了，准备搬出去住。她以为这样说妻子就会把她赶出去，男人就是如此虚伪，明明知道自己做错了事，却要女人主动提出离婚。可她没想到妻子亚尼娜不按套路出牌，没有主动提出离婚。而是积极寻求解决办法，甚至主动去本的办公室，将自己打扮得性感妩媚，企图挽回两人的感情。
当亚妮娜问本能否再给婚姻一个机会时，本的答案是肯定的。而此时，衣衫不整的安娜听着本的回答，突然明白了什么。原来在亚妮娜来之前，她和本正在偷情。本得知妻子来了，慌忙地将她塞进了衣橱里。安娜才知道，这个男人不过是和她玩玩而已。而她也终明白，做小三终究是见不得光。所以在妮娜离开后，安娜对本说："你真令我作呕。"转身离开。吉吉的朋友贝斯和尼尔相恋7年，目前处于同居状态。她是个有着传统婚恋观的女孩，一直等待男友尼尔能娶她。可每当贝斯提出离婚时，尼尔就以婚姻不需要一张纸作为保证书为由拒绝贝斯，总是说结婚了，两人的感情就不一样了。可随着贝斯的妹妹即将步入婚姻殿堂，她却成了剩女，被家里人取笑。她向男友尼尔下了最后通牒，可尼尔宁愿分手都不愿意和她结婚。呵呵，这就是男人。明明嘴上说爱你，却连结婚都不愿意。所以遇见这样的男人，女人还能一直自作多情下去吗？吉吉撑不下去了，在和情感导师亚历克斯分开后，她似乎明白了真正的喜欢是什么。她依旧积极地和男人约会，投入自己的下一段感情，但是却不再傻傻地去等男人的电话，傻傻地把男人随口说的话当作是真的，不再去期待，也就不再有失望。于是，等亚历克斯找到她时，如今的她已经容光焕发，反倒是亚历克斯憔悴了不少。因为在吉吉真的离开后，等不到吉吉的电话后，她才发现自己是如此期待吉吉的电话。原来不知何时，她已经喜欢上了吉吉。她对着吉吉深情表白，吉吉选择了原谅，两人有了美好的结局。吉吉成了亚历克斯的例外，但是吉吉的好友亚妮娜就没这么幸运了。虽然本答应会给他们的婚姻一个机会，但是婚姻已经有了裂痕，伤害已经造成了。而亚妮娜在给本洗衣服的时候发现了烟盒，这才明白原来本一直在说谎。当一个男人开始触碰到你的底线的时候，这个男人注定只能是个过客。亚妮娜选择了离婚，至于安娜，已认清了本的真实面目，她没有和本在一起，而是去找了男备胎康纳。两人拥抱接吻，为爱鼓掌。但是第二天早上，当康纳提出要他做女友时，安娜还是拒绝了。虽然康纳对她很好，但是她还是不爱他。就这么在一起的话，总觉得少点什么。所以安娜到最后都是孤身一人，而康纳却找到了愿意为他付出的女孩。贝斯和男友尼尔分手后，去参加了妹妹的婚礼，在婚礼上却发生了意外，他的爸爸中风病倒后，贝斯承担起了照顾父亲的重任，可他的那些妹夫们却只会在客厅玩游戏，不止不帮忙，还一心想着分家。可他一抬头，却发现自己的前男友尼尔在厨房里收拾东西。贝斯扑进男友的怀抱里，两人含泪相拥。男友和妹夫们的表现让贝斯觉得，或许没有那一纸婚约也能有真爱。结不结婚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他能一直守护在你身边。而贝斯和尼尔在分手后一直深爱着对方，无论如何都要在一起。贝斯为了爱愿意妥协，他告诉尼尔，只要能将他头发堵住的下水道通开，就允许他在床上吃麦片面包。两人约定好不结婚，可尼尔却将戒指放在了贝斯要洗的脏裤子里，并在贝斯发现的那一刻单膝跪地深情表白：“我很爱你，非常的爱，我要让你幸福，我一定要让你幸福，只要你幸福，我死都愿意。你愿意嫁给我吗？当然，我愿意。”贝斯为了尼尔愿意妥协，尼尔也愿意为了爱给贝斯想要的婚姻，这才是爱情最该有的样子。最终，他们举行了一场浪漫的婚礼。他其实没那么喜欢你，是09年的一部作品，作品直戳人心，上面包含了很多现实生活中的因素，备胎、小三、出轨、不婚主义，似乎在电影中的每一种爱情都能在现实中找到他们的影子。尤其是吉吉的爱情故事最为真实，不知道有多少女孩像吉吉一样，错把男人的客套当做爱的信号。当男人不联系你时，你已经率先找好了借口。又有多少女孩宁愿相信他工作太忙，相信他忘了？
甚至相信他手机掉进了马桶，都不愿意承认他其实没那么喜欢你。暧昧是他的天性，可你却以为那是他爱你的信号。对你好或许只是绅士行为，可你却傻傻地以为自己与众不同，然后自作多情，无可救药地掉进了那个名为爱的陷阱里。希望所有的女孩都记得电影中的那句话，如果一个男人爱你，他会排除万难来找你，即使你们错过，他也会回头。当然，如果他不主动联系你，没有任何借口，他就是没有那么喜欢你。愿所有女孩都能远离那些根本不爱你的人，也别靠近那些假装爱你的人。被爱的人都有颗不安分的心，影片中只是更多的接受对方的爱，享受被爱的感觉的角色都有颗不安分的心。爱总是存在的，不论是与人相爱还是爱自己，请温暖下去。爱情也会有合适和不合适，有些人兜兜转转，最终找到了合适的人相爱。在爱情里，关于拒绝，关于分手，关于背叛，也许理由和行为各有不同，但结果是一致的。真正的互相喜欢才会是爱情最终的样子。其实事实就是，如果一个男人足够喜欢你，他会不惜一切代价联系你，争取你。你焦急不安的等待，不过是一场又一场的失望罢了。现实中我们不一定有女主那么好的运气，所以与其再耗费这样的心思猜测男人的心思，不如多花点时间在自身修养素质上的提高上。我一直认为，只有当他亲口说出我喜欢你才能相信，要么就这样顺其自然，要么就勇敢表白，至少会比暧昧得到更好的结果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先到这里，欢迎评论区留言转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